台中幸福进行式，幸福台中 ING， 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台中市的农产品有多会赚钱？根据台中市农业局的统计，104年到107年当中，外销总额高达8亿7000多万元，主要是以文心兰、火鹤花、荔枝等等，外销国家以东南亚以及日本、香港为主。积极拓展多元的行销通路，今年黑夜荔枝成功克服黑面问题，透过保色防湿水的技术，也延长了保鲜期，在日本以及多伦多超市都相当热销，在内销市场呢也同步展开，让台中的农产拥有多元行销通路。请往前推动推杆，代表我们花县台中美丽启航甜蜜外销农药国际。台中荔枝成功启航日本，为农场外销再添纪录。总统蔡英文也到场见证，并肯定台中的农业软实力。台中的荔枝哦，再次的做到一件事情，其他的县市暂时还没有做到的事情，就是在保鲜保色的技术上做出了突破哦。那这项技术哦，现在移转给我们太平的农会。那么在今年呢，在日本的货架上的台中的荔枝哦，也不会再因为防疫流程变得容易变得黑黑的丑丑的那样子啊。那我相信日本的消费者看到我们台中的荔枝这么漂亮，今年一定会多带几盒回家。每年5到6月是荔枝的盛产期，果汁厚实又香甜多汁，不过纵然美味，但因为外壳容易反黑，因此是成了外销的最大障碍。而在中兴大学保色防湿水的技术辅助下，透过蒸熟处理延长保鲜期至45天，成功让运送过程也维持原色。我们知道农委会也在推动北中南，就是农产品出口园区，目前中部还没有基地，所以如果能够我们这边交通便利，陆海空运都很好，我们以高经济价值的水果来作为出口到世界各国，我相信这个政策新冠能够尽快的挑选台中，我们都准备好，我们自己地方你看产学研跟政府我们都是一个队了，都是台中队。销往日本的1500箱荔枝分别进驻到福岛以及石川县的超市，鼓励外销。台中市政府更同步推出国外市场输销计划，每公斤补助10元，预计要售出400公吨。台中美丽享誉国际。现在是我们本来荒列是400吨呐的荔枝，现在已经有300吨都被登记完了。本来是4月19号到8月底第二款，现在才6月中，表示农民有这一个需要。透过这一些青果合作社，还有这些包括农会，各个团体，我相信让我们新农业，今天的启航。会树立的一个模范。我们这么多年来，整个农产品的这个生产，台湾有这种天然灾害，咱累积104年，应该3届洪灾，所以我们这个延迟性的伤害，这几年大概出口都不到150公吨，所以我们今年是天公伯啊，修树给农民的红利。我们谢谢林市长启动这样的计划，我们中央地方。一定要把这个目标达成，把这个上天赐给农民的红利，我们要让农民把这个红包收下来。近几年台中市积极的拓展海外通路，而除了荔枝，也包括文心兰、火鹤、碰柑等，外销国家以东南亚及日本、香港为主。从104年到107年中，外销总额累积达8亿7000多万元，也成功让台中农产崭露头角。而在内销市场方面，也不弃守，改打团体战。林山的水蜜桃、外埔的火龙果、大坑的芭乐等大集合，农业局与百货顶级超市再度合作，举办短期促销，要以多样化的选择来刺激消费者采买。我们以前都是做栽培啦，然后那个运销去那个北14、北24，那再来就是自售这样子。如果有这个通路的话，会提高我们的品质。我们很用心的用生物防治的这样子的方式草生栽培，从来没使用过除草剂。那我们的芭乐就是特别有那种芭乐的香气，
然后口感就是很脆甜这样子。我觉得政府应该要帮农民，真的农民是很辛苦的，要帮农民再找更高端的通路来合作，那这样可以很直接来帮助农民提高收益。那当然传统的通路也有在走，但是我们农产品总是有那个 ABC 级嘛，有那个 A 级的呢，我们就走这个高端通路，那比较一般的呢也可以走一般的市场的通路，都我们让它每个通路都有，那这样可以真正可以提高农民的收入。把握在地农产成绩，政府与各层级的超市通路合作上架，努力来争取曝光。内外销双管齐下，来增加通路及出口量，不仅提升了农产的价值，连带更带动农友收益，化解市场机制钳制下所造成的低价及滞销危机。刚刚我们看到台中的农产近几年在市府多管策略下，内外销上都有不错的表现，但好的农产光是行销不够，也得要有人力接棒才能永续下去。全台湾正面临农业人口断层的危机，台中也不例外。从104年开始就推动了青年加农衔拜传承计划，留农率高达90%，也培育出200位的青农，在创业路上同样不缺席。而今年还启动高达了7亿的农信保基金，端出一盘盘的牛肉，要稳固台中的农业人口。第三届青年加农农业指导衔拜的感谢状，同时也非常的谢谢这33位来自台中各地的农业衔拜再度齐聚，庞大的阵容是台中农业人才培育最强的后盾。第四届青年加农衔拜传承以及中年加农衔拜陪同计划，由他们再度领军开训。成功的关键也在于我们的衔拜不藏私，把他一生的这个务农的经验跟人际关系这些所有的资源都无私的传给了下一代，所以有那么多青年人加入我觉得台湾的农业很有未来性，我们也很高兴大家在这里学以致用。全台面临农业人才断层危机，台中的留农率却是异军突起，高达90%。这项农业计划是关键。以第四届青年加农学员以及第二届中年加农来说，107年预计招收青年有50位，以及29位的中年学员，意外掀起抢名额效益。也就是说，我们训练的10个，有9个是留在农业继续打拼的，没有跑掉。那像我们今年第四届也是50个名额，结果来报名的居然有高达103位，那表示我们这个培育的计划是有受到我们年轻人的肯定。所以就是在接的时候就到另外再接。对。为炙热太阳，青年极深的永璇与怡锦，就如同平常跟着赖永进显摆，寄到梨园学管理。排水系统比较好，不会像那个平地的话，会积的。已下过好几天了，还有积水。赖永进显摆是石冈里产销班第3班的班长，更是青年加农计划的先锋。他本身更是青农返乡的成功例子。早期曾经在大陆的鞋业打拼，回台后从零开始接棒父亲的农园。这个天气一直在变，每一年的状况是不一样，所以在施肥管理的话，就是不能按照之前那个氮磷钾，而天气依天气而变。早期的时候是草可以除，但是不能用除草剂；后期的时候还留着草，因为草不能除掉，因为后期的时候天气很热，天气热上面下的时候，温度跟地面温度上来，会产生那个早熟。这个把它补一个吧，这个不用催熟剂，坚持200天采收，加上草生栽培，完全是自然农法栽种。虽然辛苦，但产量跟品质却相对稳定，而这也是他多年来摸索出的生存路。赖班长是很乐于分享跟传承，已经连3年担任台中市青年加农的衔拜。开始就是做一些教育，然后这第一个他们是年轻人，第一个他们的知识有到那边，所以我们讲东西他很快就能领悟到，所以学习也很快，所以我们
的动作，刚才你也看到，我们只讲前面，他就知道，不用说，哎，你做什么做什么，他本身家里也有做过，好，按我们在这边只要稍微讲一下，他就可以知道这个流程。不断的自我进修，加上谦虚学习，赖贤拜一甲三分地的高阶梨不销往行口，全数都抢进高单窄皮市场，不必担心到被剥削，利润也直接入袋，靠的是口碑跟好品质。永璇与怡锦是赖贤拜第三届的徒弟，这一年来紧跟赖贤拜学习，每个月还能领到政府3万块的生活津贴，学习技术的同时也不必为生活烦恼。从最开始来9月份梨子采收完，我们就从梨肥开始那个做，啊，梨肥完就换剪枝，还有下湿机肥，还有清源，啊，到嫁接套袋到采收。就是说我们家没有做的，那为什么沈麦他这时候要做这个动作？那就可以去问说，哎，为什么是要做这样的动作？那他接下来会影响到什么之类的？我们提供他一年的这种生活津贴，每个月3万块，对不对？然后我们把找最好的老师来教他，那包括是，这个贤拜，就是他想栽培什么作物，我们找这一类的专家来教导他。身为梨农二代的两人，在栽培技术与管理上都希望再精进。这一年来，跟随赖前辈走遍了大小农场，看问题、学方法，更经常的上课来吸取新知。烂掉的袋子，还有那个果，就不要丢在眼里面，把它清掉。亦师亦友吧，对啊，因为我们像大哥，有时候有些活动，然后也会问我们。像他那时候，我觉得不错，就是说他。那产销班或者是说他们石冈农会有一些课程的时候，他也会询问我们说，哎，要不要一起去听看看这样子。爸爸他那边着重在果树的地上部的照顾，大哥这边他是从土壤从果树的地下部去着手比较多。问一下大哥可以吗？等一下，等一下。农忙时，大家放下身份，青农贤拜都成了彼此的农工，师徒轮流到各家帮忙，情感就宛如是一家人，也解决农业缺工的困窘。我跟我同学永璇嘛，还有我们家在忙的时候，大概也就是说，哎，那我们就互相去帮忙，因为毕竟我们三个人的那个采收季节是错开的这样子。对，啊，就是借由这样子，那我们就互相换工这样，啊，然后减少就是像一些人力成本上面的。部分这样子，你要看黄秋梅基本上是差不多那么长，哦，这样子的话大概就是手这样子就是大概都这么长。青年加农计划从今年度起更开放高中生暑期见习，让年龄层再往下降。你真的觉得说，哎，不是很确定的话，那你就直接把它整个这样子拨开，就稍微把它下面的老叶拉拉掉这样子，那我们就这样抽一把。放紧一点，不要让它乱跑掉，就是像一把，我们等下就放到那个。金社高中的一群学生在温室农场里来回忙碌，一个月的磨练，采收的工作驾轻就熟，而对农人的辛苦也更能体会。有两个礼拜我们是在这里，就是我们分组，他们我和他啦，一开始我们来这边的时候是在摘菜，然后到这个礼拜和下个礼拜我们是在采下面的四季豆跟那个秋葵，觉得好像比在学校教的还要更多。对，所以我是就是算是来学习这样。18位高中职学生依照兴趣到8位贤拜农场见习，除了温室栽培，还有高阶梨、香菇等，更提供有6000元的生活津贴，鼓励全程参与，让他们从体验来开启对农业的意愿。觉得这边可以看到很多东西，因为这边作物很多，所以然后也是可以体验到让我们体验到各种不同的，对啊，就是可以让我们做很多事情啊，不是只是每天同样的事情一直在重复，可以知道采菜的技巧，然后要怎么施肥，然后包装跟装箱还有出货，他们是怎么的一个流程。从高中生、年轻朋友，甚至是中年人。
台中市都敞开农业大门欢迎，希望透过显摆力量带动农业能量。而在创业的路上，政府也是金农们的好伙伴，除了提供青年农民营运计划来补助农业设施生产资材，最高补助80万元，市府更与农业信用保证基金来共同推动信用保证专案贷款，与全台中市的农会信用部以及12家银行合作，提供青农有7亿元的信用贷款。今年在3月的时候，我们跟农信保合作，我们筹了一笔基金，有7亿，可贷款金额啊，贷款额度，这些青年农也要创业的话，我们可以提供个别农友1000万的贷款金额，周转金也蛮高的，200万周转金。那另外就是，前24个月。那个利息也可以申请市政府补助。年满20岁到45岁，涉及台中市的农民都可以提出申请，最高可贷款1000万。不仅如此，就连困难较高的农地取得，市府也有意协助。而在台中市，只要有心从农，不怕难关。帮这些青年朋友们在找农地，因为农地现在的寻找是最困扰的事情，对不对？另外一件事情，贷款的事情。青年朋友们受完训练，他想要在那边从农，他有农地了，他提一个 proposal 计划出来以后，有设备的部分我们可以补助40万，资产部分我们也可以补助40万。第三届青年加农学员的结训，市长为青农们颁发结业证书，祝福他们朝向创业阶段迈进。农业人口老化危机在全台发酵，政府用政策成功扭转农业人口的劣势。不过在从农这条路上，也经常会遇到许多栽种上的问题，这时候就可以找农业张老师来进行诊断。你也不要忙想想啊，有啊，无要嫁安那话，这真正性的软骨病啊，植株出现枯黄，然后有点软腐的状况。之前都没有遇过，之前有，可是还是需要专家的指导才有办法进步。这样就是教他说把它水排掉，再喷一些低毒的这一些杀菌剂，就可以解决那个问题了。生病的生姜植株，眼尖的高博士一眼就察觉问题，软腐病所造成，也给予农友改善建议。在农业领域有30多年资历的高德珍，致力于水耕栽培技术研究、农业交流与推广等工作。从台中区农改场副厂长退休之后，就被市政府农业局延揽进农业张老师团队。这天更前进到外埔区农会，不少农友慕名而来请教。假啦，不够啦，棚不够啦。我今麦这个已经搬两礼拜。种植来讲，一些我们觉得是以前前人的经验，但是经过这种学者、这种专家的教导，我们会更抓到问题点，然后让我们以后损失会更少。这样，农业张老师这么好的方针啊，好帮助农民啊。如果大家不知道的话，我才农业局这么推广，这么用心，帮忙农民解决问题，让他把问题解决了，可以产得最好，卖得更好价钱。然后他可以赚钱，他高兴，我们跟他高兴。这个用那个什么混土土罐的，有这高点好。除了做定点式的诊断服务，农业张老师也可以接受预约，前进到园区看诊。这一天是来到火龙果班长洪景元的果园，来检视果树的生长状况。管在蔬果也好啦，这个草的管理也好，草生栽培也好，都做得非常的好。那因为呢，它因为呢最主要又有草，所以说呢晚上呢，它就是蜗牛比较会出来，所以说这个地方要加强呢去防治这个蜗牛。它对我们外埔产销班照顾很多，它时常跟我们做土壤的检验，做回力分析，做栽培管理的讲习。对我们帮助非常大。同样在台湾这片土地，但地下的土壤却有不同的表现。外观、颜色、土质，在专家刁钻的眼力判断下，都能够一目了然。
栽种农作物就得先掌握土壤特性，才能让栽种的过程加分。台中市农业局推动的全民农业讲座，不定期邀请到各领域的专家学者，传递正确的农知识跟技能，来提升台中的农业水准。很多的年轻农民，对于新农业的投入，那我们也在期待说，农委会现在在推动的几个重大政策，未来中部可以以台中作为一个基地，像这一个农产品的这个加工跟物流的中心，以及像这些农业保险的政策，未来在台中市，它除了是具备第二大人口的消费市场，也是周边最重要的生产聚落的核心，所以有机农业跟友善耕作，台中市也可以运用它气候跟现在市政府辅导的机制，尤其今天的主题有一个 IPM， 就是我们利用智慧的这个防治的管理系统，然后减少用药啊，减少我们农民在生产上面的病虫害防治。这个叫全川次郎。在台中务农，从学习一路到创业或者栽种上，政府都给予多方的协助跟支持，堪称是农友们的最佳伙伴，使台中市的农业得以永续发展。在台中从农这条路不孤单。2018台中最重要的盛事就是世界花卉博览会，要成就这历史性的活动，除了市政府的规划完善之外，背后的工程还有一群默默努力耕耘的花农。台中的文心兰、火鹤等花种闻名全球，更是出口大宗。今年遇上花博盛事，花农们又是投入怎么样的用心呢？一起来看看。以花农角度看，台中世界花卉博览会是首支宣传 CF， 花农们清新又直白的形象让不少人留下好印象。影片中的主角之一蝴蝶兰花农林将凯，58年次，非农业科系出身，却因为喜欢兰花，从汽车销售员转行种蝴蝶兰，目前在后里一甲地上就种植有十万株的蝴蝶兰。兴趣来做，啊，个愈做愈有兴趣。啊，其实一开始嘛，无想到讲会做甲变安尼。啊，个本来是种伫厝尾顶一株啊，啊，尾也去卓兰，去迄个河川地遐种。啊，遐因气候啦，各方面拢较无方便。啊，十多年前才阁刷来后里。啊，拄来的时阵嘛是无遐济，从一般的网式栽培，啊，变成简易温室栽培，啊，甲阁变标准温室栽培。其实一年拢进步，一株啊，一株啊，一株啊，看看样，看看样，变今仔日安尼。啊，这花就是要让人去看水的啊，所以一定要夹夹停停停啊，才有卖相啊。细心的替蝴蝶兰夹枝，让花干挺直稳定身形。140平大的温室是林将凯小型的蝴蝶兰催花室，在这里一天24小时空调运转，要以温度控制兰花生长，白天维持28度，晚上则是18度，蒙骗蝴蝶兰一年四季都开出花苞。140平装了有70吨的冷气在这边，它跟室内的那个冷气房又不太一样，我们有光线在照，它如果冷气不走，一个小时可能会升到40-50度。我们的办公室不会，它没有光线啊，所以它跟室内的冷气可能要多一倍至两倍。因为蝴蝶兰它是靠温度在调节它的花期的，所以只要夜温低，它就会来花，就好像骗它冬天让它遇冷啊，春天的温度它就会开的，但是要11月开就变成要骗了两个季节，好啊。如果是开过年的，就只骗一个季节而已。就是把成熟的苗进来这一间，4个半月会开第一朵花。像我们花博要用的11月要用的，那我们大概就是4月中到5月要进来，就会开在花博要用到的时间。像现在那个快看到第一个小花苞的那个，大概就会开在11月。那尽量不要让叶面有水。
兰花从育种开花到生长需要长达两年的时间。林将凯引进荷兰温室栽培技术，透过温度调节、高温度休眠、低温度催花来进行人工式的光合作用，还得与台湾巨变的气候来调配，冬天夏天的温度都得小心控管。林将凯坦言辛苦，在初期几乎不赚钱，一年一年一直调整，一年调整一挂，一年调整一挂，为设备水的方式温度光线的控制，一株一株一直调，一直去把它调出来。如果阴天十几天二十天我们还是没办法，因为只要没有光线没有光合作用，你像要花苞花芽分化啦，那个都会影响，包括花期也都会延后啊，那个就是只能靠后面利用温度再去赶，看能不能赶一些回来而已。那个目前技术这方面我们就还要再加强嘛。直到现在，林将凯仍是从错误当中不断的修正管理方式。不过现在的蝴蝶兰品种，主要经由他的照顾，大多能如期绽放美丽花朵。林将凯的农产面积1000多坪，六成内销，四成外销，年产值上看有千万元。但他比小朋友更难照顾啊，他饿也不会讲。啊，不舒服也不会讲，啊，生病了也不讲，被虫咬了也不会讲，对啊，所以都是要靠观察而已的，就是只能看了啊，因为它有根系可以看，叶子长得哦漂不漂亮，其实可以用观察的去看出来，要很仔细的慢慢的去观察了。林将凯几乎所有兰花都种过，包括文心兰、拖鞋兰、蝴蝶兰等。而考量到市场需求，加上蝴蝶兰的生长特性好掌握，因此千坪农场全投入栽种。而近几年，台湾的蝴蝶兰在外销市场也逐渐的崭露头角，要取代浙销的火鹤。台湾及日本是喜爱红花、白花，而在越南则偏爱黄色系。比较听话，而且它花期也蛮长的，而且要高、要矮、要胖、要大、要小、要桌上型的、要迷你的都有，它选择性比较多，好处就是可以控制。像欧美国家，他们母亲节用的量蛮大的，他们就母亲节感觉都是比较喜欢小一点的啊，因为五月份还是要经过处理啊，啊，只有蝴蝶兰有办法这样子控制。它育种跟开花是不一样的温度，所以我们台中经过这个农友的努力，我们的花我们的品质应该是比南部好一点。它因为它是育种的时候跟开花是不一样的，温度需求是不一样的，我们的温差就可以有这样的优势。蓝苗需要高温才能生长，所以目前还是只能由南部业者代工，而开花期需要的是低温环境再运回后地。林将凯的农场几乎是一条龙蝴蝶兰产销，花农辛勤付出了心血难以言喻，目前已经接棒二代，他更衷心期许台湾能再度拿回蝴蝶兰王国的美名。台中拥有雄厚的农业竞争力，不论是农产、花卉、品质都是有口皆碑。大家共同为这块土地努力付出，也希望培育农业人才，增加销售平台与机会。同时，借由这一次的花博盛事，能够让全世界看见台中的软实力。幸福台中 ING 带您感受城市的幸福，感受城市的进步。我们下次再会。